是一小段 AA 还没发表的歌曲。那在这边我就分享里面其中的一些蛮简单的节奏。OK， 好，那像有一段是这样子哈。 不好意思，我切后段啊。不错，停下来。OK， 好，这边用到的是7拍的这个节拍。OK， 那前面的话是用到空弦加上这个半音。OK， 那我的调音是用 drop C drop C 的调音。OK。 这2个，然后还有一个降 B 的这个8度音的这个手法，所以加起来，好，那再加上节拍器，然后紧接着是6拍的节奏，是这样子。 就少了最后这个降 B， 少了最后这个降 B 的这个音。